面对斗志高昂的许维廷，高伟能否稳住阵脚，发挥应有实力来对抗呢？离开小时候，有了自己的生活，新鲜的歌，新鲜的念头，任性和冲动无法控制的时候，我想起还有这样的歌。T.O.O. 别落 T.O.O. 我爱上让我奋不顾身的一个人，我以为这就是我所追求的世界，然而横冲直撞，被误解被骗，是否承认的世界背后总有残缺。我走在每天必须面对的分岔路，我怀念过去单纯美好的小幸福，爱总是让人哭，让人觉得不满足，天空很大却看不清楚，好孤独。这组的这个 PK 呢，我想就由小胖老师来讲评好了。我先说伟霆哦，我觉得你这一路过来，其实是在今天的这一段表演里面是看得出你的进步，可是细部来听，细部来看还是有一些缺陷，演唱的能力、唱功还有一些技巧都还是会凸显一些小的缺点，你要赶快修正。高伟也不遑多让，因为你的确有拿出你自己的拿手的歌曲，口袋的歌曲，这个歌你唱的还蛮有你自己的态度，有一些歌有一些句子的尾音你唱的很短节，蛮有自己的语气，可是这个短节好像多了一点，就是尾音的处理你应该要再细一些，有一些可以唱短，有一些可以唱长，可以在一个经典的歌曲透过你的表演让我们看得出你演唱的实力可以再好一些。高伟加油。好，马上就来看许维廷的分数，请评审按灯。许维廷的演唱倒带得到的分数是18、19、19分，好，有超过标准1分了，恭喜。接下来是高伟的演唱，请评审按灯。高伟演唱的 T.O.O 得到的分数是20分，险胜1分，恭喜高伟。好，两位握手啦，恭喜。没想到遇上高伟，然后没想到又输他，我生气。我想脱离失败区。1分饮恨败给高伟的许维廷，仍然脱离不了坐入失败区的命运。接下来抽出。